直至天雷。王大人搜捕未归，只能让仵作先来验尸了。还是来晚了一步。怎么会如此巧合？封家兄弟临死前修补的画卷，竟是六圣贤的传说。应该是凶手有意为之。看来这次他是把红色毒药藏在了颜料里。这里只有3具无头无臂的尸体。 为何少了3个头颅、6条手臂和1具完整的尸体？一个身躯4头8臂，现场丢失的残肢正好可以拼成木尔根的造型。孙神医中毒时正在检查草药种子，身体便被钉成这个姿态。 楚琪儿在中毒的时候，也被钉身为舞蹈的姿态。难道凶犯用毒杀人定身，是要用尸体造出六圣贤的形象？这么说，凶手也需要孙神医和楚琪儿的尸体。用真人造像，真是闻所未闻。 那这惊堂木和这绸缎，为何被放在这里？凶手或许是故意留下剩下2个受害者的身份线索。大人，尸体验完了。大人，3名死者的死状和楚小姐一样，是中的同一种毒。那3具尸体为什么只有少量的血？死者均是先被放干了血，再被砍去头颅和手臂。那血都去哪儿了？阁内并未留下血迹，而且还有一处蹊跷，3具尸体上均有跳蚤的咬痕。跳蚤，这封家4贤出身名门望族，这无名阁也打扫得一尘不染，怎么会有跳蚤？ 跳蚤喜在阴暗潮湿处活动，不会无故出现在这儿。无名阁守备森严，封家4贤一直在这里闭关作画。凶手是怎么进来投毒的？又是怎么将尸体和残肢给运走的？应该还有其他通道。什么声音？好大的血腥味儿！竟然在柜子里挖了个密道。快去通知你家王大人。是。
竟然还挖通了暗渠。又是暗渠，看来凶犯都是通过暗渠活动。他应该没走多远。有拖拽的痕迹，刚才那声音应该是拖拽中午发出来的。向左去了。水流把痕迹都冲走了，前面又有岔路，只怕不知该往哪个方向追了。关水长，等水退了，凶手就会留下当时走路的足迹。旭东，我们先往前追，你去关水闸。大人多加小心，我速去速回。嗯。水位下降了，他会留下痕迹的。尸体的残肢都在这儿了，凶犯一定就在不远处。那儿有一个洞口，进去看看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像是个囚室。有关。关的是病人。这不是药房，这是毒房。什么声音？这是天雷！
郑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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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郑平。这里不安全，快起来！毒死了。 别费劲了，谁？我是鬼，暗区里不见天日的幽魂。故弄玄虚，你到底是何人？你们看这交错的水道，像不像京城的经脉？京城若是人，这儿便就是他经脉中的一块毒疮暗流。你到底在这干了什么？到这儿来的人都领教过毒入骨髓的滋味，一命呜呼了。你把他们都害死了。无知，生死本来就是人的两面，只有尝到死的滋味，才知生为何物。你杀孙神医和楚启儿，用意何在？你这么聪明，我不推论推论。龚玉珍呢？你把他怎么样了？他是我的夜圣罗纳锦，还没到他降世的时候。不许伤他！知道为什么这儿如此隐蔽吗？因为进来的人就是死路一条，里面的人只有死了才能出去。你受伤了。这里阴暗污秽，容易感染，还是赶紧包扎一下吧。张平，我知道你心中对我还有怨气，但眼下我们受困于此，生死难料。我愿与你同心协力，相互。有办法了。凶手是按照6圣降世的顺序杀人，乐圣是最后降世的，所以凶手才说还没到龚小姐死的时候。只要我们在他动手之前找到另外2个人，我们就有机会截住他。对牛弹琴。我刚在想案子，但蓝大人的话我听见了。您刚刚救了我，我该向您道谢。谢过蓝大人。但龚小姐的事情，您的确做错了。无论您有什么理由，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。你这份赤子之心也是弥足珍贵。对了，你刚刚说剩余的2人，那2人会是谁？还没答案。按照他之前挑人的标准，应该这2人也是各自领域的翘楚。等等，你还记得6圣画像上的锦缎吗？当时我背弃深想，如今回忆起来，那便是原厂坊的赤霞鎏金缎。此缎是用金箔和丝线编在一起，也被列为贡品。
只有云长坊的吴娘子会知。果真如此的话，他选择的农桑之圣赞桑，极可能便是吴娘子。那惊堂木呢？上面有大理寺的印记，典狱之圣乌有，就是大理寺景陶大人。不好，接下来他要下手的就是这2位。我们得赶紧出去，多耽误一刻，他们就多一分凶险。也不知道旭东和莫文何时能找到我们。您不觉得奇怪吗？凶手从开始行凶到现在，经常留下线索，好像和我们玩游戏一样。刚刚他说那些故弄玄虚的话，也许也藏了谜题。生死不过人两面，只有尝到死的滋味，才知道生为何物。会不会凶手想说的是，万物相生相克，生死相依？既然入口是生门，必有死门与之对应。外面的人进来就是死，里面的人只有死了，才能活着出去。这里是焚尸炉，焚尸炉就是死门。蓝大人，言道就是出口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来人啊，救我们！我们在这儿。是张平，你们在哪儿？是旭东。来人，张平，他们在下面，快！下来！大人，裴之，大人，你没事吧？先别管这个了，吴娘子跟陶思清有危险。时间紧迫，你我兵分2路，我去找吴娘子。好，我去救陶思清。走，走。一念错，便觉百行皆非。万善全，使得一生无愧。陶大人，不得上肉，不可！没有粉末飞出。没毒。干什么？这是何意啊？陶思清，恐有凶犯要置你于死地，还请您去净尸3弊吧。这怎么是好啊？本官终日钻研这春风化雨教化犯人之策，他们怎么可能会杀我呢？我原本觉得吧，即便再十恶不赦之人，也定然良心未泯。只要他们多看看春杜鹃、秋霜菊，多听听落雨声、鸟雀鸣，就一定能净化心灵，洗心革面。可他们真是辜负了我的良苦用心呐！陶思清，盯上您的是杀害楚喜儿跟孙神医的凶手。他们怎么还盯上我了呢？此事说来话长，但凶犯的手段诡谲，下毒于无形，您还是先去净除3弊吧。其他话也无毒。裴之，吴娘子死了。圣人之仇，竟有此等嗜血凶暴之人！
陶司卿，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。你这大理寺的布防，王侍郎，进来了就千万别拿自己当外人，想在哪里布防都可，一切以抓住凶犯为先。你干什么你？你要谋害我你？马叔，马叔，您找我有事儿？啊，帮叔念封信。啊，我这儿子在拿到书边，叔也不认识其他识字的人，这不就来找你了吗？行。子义在拜稳中，爹近来可安好？儿在军中衣食不缺，爹无需再寄钱来。眼看立夏将至，爹视丝布贵贱，可裁一身新衣，好为夏衣。爹即便一人过节，也不可草草，一定要吃五色饭，讨个好彩头。儿身在军中，日日盼归期。子义。长大喽，孩子长大了。如果以后再有信的话，您可以直接来找我，我帮您读。叔就不麻烦你了。哎，我听别人说你和那个刑部的王侍郎查楚家大姑娘的案子。是，可惜凶手还是没抓着。叔突然想起来了，楚家大姑娘这个死法，很像子义跟我讲过的一个南方的传说。您说说。在南方的秘境中住着一个神秘的部族，这个部族呢，他与世隔绝，常年呢隐居在深山老林之中。他们会一种本领，能够夺人魂魄。也正是因为这个本领，他们触犯了禁忌呀，一夜之间遭到了天谴。据说当晚呐，只听轰隆闷响，天空瞬间亮如白昼，村落上空大片血雾弥漫，遮天蔽月，整族的人原地僵立而死，浑身呐开裂呀，像是被抽走了魂魄似的。各地州县的大案要案都会送到大理寺来复查。如果真有奇事，一定可以在大理寺的安都库找到记载卷宗。20年前，正是圣上登基、改元永宣的时候。岭南道岳长县摩罗村卷宗，就是这个。永宣元年7月，岭南道摩罗村发生命案，全村无一幸免，俱僵硬而亡。彼时血雾笼罩，不辨天日。深红之故，栈道被毁，修复耗时数月有余。经查实，乃因修习邪术。天降血雾，天谴而亡。经复审无异议，结案。世上怎会真有天谴一说？听起来，摩罗村人也像中了红色毒粉。当年从京城到摩罗村需要多久？你先回去吧。你去哪儿？不关你的事。你是不是发现线索了？我或许帮得上忙。
你不是想知道从京城到摩罗村要多久吗？那片地形复杂，行进速度不同，很难算得清。我可以帮你。湖泊行船需走5日，穿过丛林需走7日，沼泽难行需走20日。如果舆图准确的话，应该是在90日左右，比官道多出了1个月的行程。张平，你先回去吧，我跟佩芝有话要说。与此案有关系的事，我都应该知道。不关你的事儿。为何与我无关？若两岸有关系的话，查清此案，也有助于抓住凶手啊。张平，这是我的私事。你不是担心陶四清吗？大理寺正好无人坐镇，你赶紧回去看看。不是，宗哥。这摩罗村就在古驿道上。我父亲是永宣元年4月初立的家。当时路遇山洪，栈道被毁，父亲曾来过一封家书，说要绕道而行，要走3个月才到。3个月的话，正好是7月初，那村子不就是7月初出的事吗？他是10月初返京遭问罪，细算10日，正是在这个村子附近正犯。路上耗费3个月，时间刚好对得上。那这就对了。裴志，你不觉得这2件事儿又过于巧合了吗？你爹刚一到那儿，村子就出事儿了。当年的事儿确实蹊跷得很。我回想父亲临行前说的话，总觉得南境之行虽有凶险，但他也并非要行悖逆之事。为父要去到南境，倘若顺利，2月左右；倘若不顺，恐怕还要多些时日。不顺，可有危险，能不能不去啊？曾子为子相曰：“子好勇乎？吾常闻大勇于夫子矣。”那什么是他说的大勇呢？虽千万人，吾往也。所以为父不怕，只是不想让他人代为父冒这个风险。父亲把这个香囊随身带着，就当觉儿陪在父亲身边了。等我再见到父亲，便是在断道台上。虽世人都说我父亲通体叛国，但是我知道，即便是以死相挟，他也不会做出不忠不义之事。我知道。若此案的凶犯与摩罗村一案有关，那抓住他，或许就可以解开我父亲受冤的谜团。那为什么不把事情告诉张平呢？他条理清晰，又懂镜花水月，或许真的可以帮到你。当年南征军惨败，数万人战死沙场，这是朝廷不愿提起的旧事。我父亲亲口承认通敌叛国，这其中的蹊跷之处，朝廷却不深究，而是急于盖棺定论。讳莫如深，可见一斑。若想重查此案，那便是要打朝廷的脸面。被这个愣头青知道，不出2天，就要闹出更大的事儿。小柯，小柯，小柯，上个茅厕怎么这么久？你没事吧？要不我进去看一眼？今天怕是吃了什么不是的东西。张平性格耿直，从未受过官场的洗练，故能守住本心，这一点难能可贵。
但也恰恰因此，他不知其中水有多深。做事情总是会失了分寸。我担心他过刚一折。佩芝，此事就交给我了，我一定不惜一切代价解开你爹受冤的谜团。咱们都在大理寺蹲了这么久了，凶手怎么还没动静？你也值了一宿夜了，早点回去歇着吧。大清早的，街上还一个人没有呢，这个人在干什么？属下连夜探查，发现除了吴娘子和封家四贤外，孙神医和楚启儿的遗体也被人盗走了。那暗渠下的洞穴也崩塌了。这边情况怎么样了？禀大人，值守的兄弟分为3队，每个时辰2队轮流交替，剩下1队则在大理寺中继续搜查，并没有发现血雾毒药。陶大人如厕2次，宵夜2次，其他并无异常。不可松懈，继续严加看守。是。虽说没什么线索，但若一直待在大理寺等凶犯上门，恐怕也不是长久之计。大人，方才我跟张平轮着结束离开，在路上遇到一个哑巴2皮匠，拉着一板车尸体，比划着示意自己拉不动，非跟我们纠缠不清，想让我们帮忙。此人看着有点怪，张平看他的眼神也有点怪。后来，张平就过去帮忙，我也想过去帮把手。嘿，他却讥讽了我一通。你们连胡椒粉都觉得刺鼻，更别说恶臭的尸首了。什么意思？谁嫌过胡椒粉刺鼻了？他还说什么了？一会儿蓝大人不是要过来吗？你就在这儿好好等你家大人吧。还有，我回家顺路，你回兰府又不顺路。不对，张平家在小耗子巷，要往东南方向走，去玉庄要往西走，怎么可能顺路？这一定是他在给我们暗示。史潇带1队人留守，其他人跟我去玉庄。是。